节目开始要带您关心的是，近来 ChatGPT 成为相当热门的关键字，有多热门呢？我们来看看统计数据。ChatGPT 一发布，短短两个月，每个月的活跃用户数就突破了1亿，而第二名的 TikTok 抖音花了9个月才突破1亿用户， Instagram IG 也花了30个月，也就是2.5年的时间。有专家说， ChatGPT 不只是革新，更是划时代的革命性产品。这是真的吗？还是言过其实呢？生成式 AI 人工智慧的飞跃式发展，会成为人们的得力助手，还是必须要警觉看待呢？独立特派员记者邱慧恩、郑仲宏带我们一起找答案。This is a fundamental change. 2022年11月30日 ，ChatGPT 聊天机器人问世，产业影响有如海啸等级。Google 去年已经发出红色警戒，也快速不让 ChatGPT 专门于前。百度星期四推出 AI 聊天机器人文心一言。竞争非常激烈，然后所有的公司都在往这边冲，因为 AI 这一次它的影响是全面性的。与其禁止它，还不如辅导它。教育界也掀起巨浪，主要是写一些故事的时候没有灵感，可以用它找灵感。既然可以这么方便了，那为什么要学习？为什么要思考？各位不用会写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待会用 ChatGPT 写。你就要去思考，我要让学生再拥有什么东西。越来越强大的 AI 会成为人类的敌人吗？ I'm worried about the fact that it's being trained to be politically correct, which is simply another way of being untruthful, saying untruthful things. 你会发现越来越多的人的日常生活都是用人工智慧去做辅助的决定。如果说他的决定是有偏见或者是有问题的，那其实他也会造成人有很大的这个伤害。1956年，几位学者第一次使用人工智能 AI 这个词汇，在美国达特茅斯学院召开夏季研讨会。这一年被称为 AI 元年。AI has always been, you know, the holy grail of computer science. 不过半个世纪前，圣杯仍然遥不可及。1980年代，个人电脑上市。1990年代，网际网路出现。1998年 ，Google 成立。万事问 Google 的现象不只带来新的产业模式，也颠覆了千年来知识学习的过程。An iPod, a phone. 但是革命尚未结束。Are you getting it? And we are calling it iPhone. 2007年 ，iPhone 问世，人手一机一样颠覆了生活日常。从此开始，取得海量数据越来越容易，硬体储存技术不断突破，这让 AI 巨轮开始高速转动。没有资料就没有 AI， AI 完全是靠资料训练出来的，所以资料的成本、储存和处理降低，这件事这个是第一个。那当然它是搭配云端一起发生的。AI 其中一项技术机器学习出现突破性发展，像是垃圾信件分类、人脸指纹等图像辨识，还有购物消费的推波行销，都是 AI 应用范围。大家发现哦，原来只要资料够多，这个神经网络呢够大，它能展现出来的效果就够好。它其实是量变产生质变。但是 AI 跟人类还是有一大段差距。But we were still missing anything that had to do withcomplex logic, with being able to say read a text and do what a human does, which is quote understand what's in that text. 没想到差距瞬间缩短。2022年11月30日 ，OpenAI 推出聊天机器人 ChatGPT， 利用生成式人工智慧技术，机器人可以很自然的用你熟悉的语言跟你聊天互动。自然流畅的程度让人一度怀疑背后是不是有工读生在操作，而砸银弹投资 OpenAI 的微软趁胜追击。Copilot quickly creates a first draft. 只要出一张嘴 ，AI 在几秒内就帮你做完简报跟数据报表。微软号称这不只是革新，更是革命。100 years from now, we're going to look back on this moment and say that was the beginning of the truly digital era.
AI 的范围实际上已经跨出行业专家，跨出产业，进入到一般人的生活当中。你在一个聊天室里面输入一些讯息，它就可以跟你互动，它可以帮你画图，然后可以帮你产生 video， 甚至可以帮你写程式。这已经完全超越之前 AI 能办到的事情，所以我相信2023年的确它会是人类文明的一个转折点，不只是一个技术的转折点。陈世嘉从2005年投入 AI 研究，后来成立 AI 跨国公司，协助企业数位转型。ChatGPT 掀起海啸级的影响，身在产业中的他无可回避。就好像中了乐透，我的彩票一定要握好，对不对？这个彩券不能掉。我每天就是既兴奋又紧张，兴奋的是哇，我要去兑换那个大奖；第二个是，但我这个彩券千万不能掉，被人家捡走我就什么都没了。陈世嘉率领团队赶紧在自家产品上导入生成式人工智慧技术，回应这波产业变革。像是输入一句话就能找到适合的网红来代言，不用再烦恼下错关键字。来检测 DDoS 攻击。对公司资安有疑虑，也可以先请教不用睡觉的 AI。因为我们累积了十年的云端服务的经验，我们可以把这些经验用来训练 AI， 让它就好像是一个辅助的架构师一样。我们即使是限缩它这个大脑的资料库，所以一些跟技术无关的一些东西，它是根本存取不到的。你们知道问题吗？什么问题？同样站在海啸第一排的还有教育，像是我就说 make a Roblox game code， 制作一个 Roblox 的程式码给我，他因此他就给我一个玩家一个要闪避障碍的程式码，像是。我拍一个频道，那我就叫他帮我写频道上面的标题，像就要加一些表情符号，然后让他变得很通顺，然后引起大家的注意力。我就说，请问可以将帮我把以下文章变得通顺一点吗？那你觉得他有做得比我好吗？有，绝对有，因为我国文很烂，常常就是错字或者是用的很就写起来很怪，就很不通顺，就念起来会有点卡卡的，或者是某一个词频繁的去使用，它可以帮忙替换一句。麻烦你啊，就请他写，应该比较好用。这群国小高年级学生，或看新闻，或从亲朋好友口中得知 ChatGPT， 不用老师教就能上手。与其让学生偷偷的做，我们不如说你就光明正大用，然后就像论文一样注明来源出处。我要红色，红色，一 K 哦，就是先烧坏之后再知道，再知道用。走入暨高校园，同学们搬出一个小箱子，里头模拟一般道路交通。当右下方的光敏电阻侦测到气候不佳、光线受阻碍时，就会启动雷射光，避免驾驶人因为看不清号志而误闯红灯发生事故。这是同学们的专题研究 ，ChatGPT 是隐形组员。在一些基础的那个程式码的时候，我们可以请 GPT 来帮我们这样子来写。可以减少我们许多在上网查资料的时间。GPT 它变成是每一个人都有一个助教来协助他去发展，可能他今天要写的东西，他遇到困难了，他可以直接跟助教请教。那我们老师负责的角色就是，当他在使用这助教的经验多次之后发现不行，那他就可以跟老师来讨论，那这样就更精确知道学生在哪里可以有问题发生。如果你要把这个程式给别人让他去改的话，你就必须给他注解，但是这其实很花时间，那就直接丢给 GPT， 那他可以在30秒内生一段注解给你，那其实是相对比较快而且省时间。这台电脑我已经把我的 Google 跟 GPT 整合在一起。为了加速找资料的进度，同学还找了插件来辅助，所以我只要问 Google 问题，他就会旁边有一个 GPT 视窗跳出来告诉我说，他把我现在所有看得到页面全部看完之后，他给我一个统整。作业你会叫他帮你打，然后再把它抄完。就是写一下作文，然后给就是先写一个小段，然后当知识弹指间唾手可得时，有股焦虑油然而生。担心比较大的是扼杀学生的思考。既然可以这么方便了，那为什么要学习？你以前用 Google 去查出来，复制贴上，那不是一样吗？对，所以这个行为其实本来就存在。帮我出十个问题，出不一样的题型。越来越强大的 AI 迫使我们重新正视教育的本质。Do
书学习到底是为了什么？教育的本质一开始就不应该是考试考100分，这个是不对的。现在 AI 只是让我们更面对这件现实，说教育的本质其实在于让学生未来有自学的能力，那这个是养成独立性格的一个过程。也不完全的是只有教他做，你也可以从里面去看里面的结果去学，有什么方法可以让语句变得比较通顺。在写目前的作业或者是功课的时候，我觉得我还是会以自己先想，想不到之后再去查。现在对他来说，学习价值最重要的是他想要自己努力，自己去学习去建构。就是问那个 why 会比以前更为的重要。以前我们教学生都要教 how 嘛，对不对？教你如何计算，教你如何写字，教你如何写文章，但很少跟他说，那我为什么要做这个？这个 GPT 让他写程式码的要求是这样，就是。政大传播学院的老师李怡智本学期就开始教传播学院的学生下指令给 ChatGPT 写网页。这个 body unload 的时候呢，会去呼叫这个叫做 Star Story。Star Story 呢，到这边呢就会把它叫起来。我问的雇主都说，今年他们就会问学生你会不会 ChatGPT。那这种状况下，我觉得这个课是大二的嘛，那应该很早就让学生知道有这个东西存在。然后教他们正确的使用法。各位就先命令 ChatGPT， 然后玩看看。懂得正确下指令，才能得到正确的内容。李怡智老师更希望学生能像老板一样判断成果好坏。你现在交给电脑去做，那你就要去判断这个东西到底够不够好，是不是我当初的那个所要，有吗？打看看。判断 AI 做的东西够不够好，也需要判断内容是不是真的。爱人，思念你，思念的，渴望你，渴望的。动人的情歌，不说你一定不知道，整首歌包括声音、单曲封面，全都是由 AI 生成创作。这是台湾音乐制作人陈珊妮携手台湾 AI 实验室的大胆实验。所以生成的话，它看起来是很有道理，但实际上是不存在的。那这种其实他会骗了很多的人，那就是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那你要怎么去防止人被这种错误的资讯所影响？那以人工智能形式来讲，我们就是很强调这个 responsible AI。所以这边的非常。建制法律规范 AI 太过缓慢。杜义景认为，从最开始设计 AI 应用时，就要导入避免偏见与伤害的机制。比如说，在台湾的医疗院所里面，那以前的思考方式就是做人工智慧辅助智慧医疗的话，我们就是要把医院资料都拿出来再去做训练，那这其实是会有很大的治安跟很大的这个隐私的这个疑虑。我们反过来是建立一个联邦式学习的架构，我们有一个开放开源的这个平台在医院里面去部署，把这些资料在医院里面去照同样一个模式，同样一个 protocol整理好之后，我们让人工智慧的演算法到各个医院去学习，学习之后把经验带出来，不是把资料带出来，然后跨中心的去做验证。跨中心验证可以确保资料多样性，避免产生偏见。而像这样面对 AI 带来的问题，有人用新的视角与方法正面对决，也有人因为恐惧而一味拒绝 AI。杜义景认为，如何抉择可能反映着台湾的教育思维。因为我们台湾的教育好像是在教导大家变成工厂的一个螺丝钉，就是我们要去知道已知问题的答案，但是我们没有训练大家去怎么去做创新创意以及解决问题的这种思考方式。杜义景认为，如果人只是一颗螺丝钉，那当然很可能被 AI 轻松取代。AI 没有办法学的是什么？是没有过去的经验，无中生有的这种事情。你要怎么把它创造出来？大家可能要以平常心的看待，就是这种非常聪明的这种人工智能时代已经到来了。对于某个科技刚出来的时候呢，大家可能在短期内都放大了它的影响。可是，在长期呢，又忽略了它的影响。AI 的巨轮会持续转动，整个社会必须有意识的、很警醒的面对 AI。
GPT 的善与恶搅动了人们关于工作与思维的本质，影响有多深远仍是现在进行式。独立特派员也会持续为您关注。现在先休息一会儿，马上回来。